我们先加热手机，然后放入吸屏器，把屏幕给拆起来，滴点酒精。拆起来之后，注意这个屏幕因为铝合金太软了，所以说不能用刀片，用这个塑料片。这就是拆下来之后，屏幕也是很干净的。然后把框上面的胶给除干净。我们后续要贴防水胶，已经除干净了胶。拆掉均热板螺丝，拿掉均热板，把这些主板、箱头全部给取出来。前仰头取出来，我们放进盒子里面。然后后向头也一样的，系上这个保护罩。主板写上我们的名字，壳子上有名字，盒子上面也有名字。你的配件就这一套，它是不会错的。然后就是壳子送去打孔，主板送去改卡车缝里接上这个冰箱门的排线。现在我们一样的后玻璃加热，加热完之后滴点酒精拆下后玻璃，把后玻璃的胶给除干净，除干净就是这样的效果，方便我们后期贴新的防水胶。这就是主板的排线，安装完成。然后放入机壳，装上均热板。这个电池是完全不用动的啊。先开机测一下改卡有没有改好，卡能不能读到。开卡1，开卡2，可以看到两张卡是完美的读到了。直接跳激活，等它进入系统。双卡读到了，一张是正常的卡，一张是测机卡。双卡读到。这里有一个隐藏的通断。对。OK， 不顶的时候它就自己就来了。然后就开始装机，防水胶屏幕上也已经贴过了，我们直接把屏幕给装下去。气吹吹一下，把它都给吹干净。装之前再检查一下前仰头是否有灰。然后扣上屏幕。取出我们刚刚的测机卡，然后贴上后玻璃的防水胶。这个就是你们收到只需要扯掉这层蓝色的膜就可以了。然后装上后玻璃。OK， 这就是完成了这个冰箱门的改造方案全过程。